近日，有网友在网络晒出一段视频，画面中刘雯和辛芷蕾以及王一博一起参加某品牌活动。此次刘雯不像走红毯时穿着一字肩那般性感，而是身穿长款外套。模特出身的她，不管什么款式的服饰和造型都能穿出时尚感，即使和其他艺人同框也显得特别抢镜。作为长期参加此类活动的，参加如此活动很有经验，现场状态特别轻松，看到有媒体拍照还不忘主动招手，笑容迷人。而相较于刘雯来说，身旁的王一博明显有些紧张，全程坐在原地十分乖巧。据悉，王一博是本活动 C 位九个头牌看秀嘉宾中，包含同为大使的刘雯、辛芷蕾以及导演李少红、Vogue 主编张宁。王一博同时是全场唯一一位身穿春夏预告系列的艺人，且是这个系列在国内活动上的首亮相。作为邀请嘉宾，辛芷蕾全程高冷范，满满的港风，有种豪门大姐的即视感。辛芷蕾虽然在画面中仅被拍到侧脸出镜，但气质可谓相当出众。辛芷蕾拥有高级脸，每每出镜的穿搭毫不逊色。此次看秀依然是美貌营业的一天，整体的造型和风格非常让人心动。作为85后小花，辛芷蕾出演过不少优秀影视作品，从《如懿传》到《庆余年》，她凭借着可圈可点的演技和独特的气质博得了不少粉丝的喜爱，在业内广受好评。随着三人同框现身，在网络上引发众多网友纷纷点赞支持，三人的坐姿几乎一样，着实令人佩服他们的默契。大事小情每日点评，关注葫芦哥不迷路。王一博、刘雯、辛芷蕾同框看秀。